大師，請過嚟，請嚟啊！係，施主有何吩咐？來者可有令參軍啊？參軍已經到咗，哪一位啊？座上首席者便是參軍李益。君卿，我哋欣賞牡丹。好啊。新人如心腹，舊人如仇敵，相逢咫尺間，還眼不相識，既非互相益，何必一場嘆息？來者可是新貴參軍李益啊？在下正是。正是踏破天鞋無覓處，得來全不費功夫。某族山東因憐愛情，久仰清揚難得今時幸會，貴居離此不遠，請君光臨寒舍，同飲幾杯如何？哈與君素昧生平，焉敢造謠啊？四海之內皆兄弟也，參軍乃風月中人，何以拒談風月啊？哎位爺爺有命，參軍未經許可，不得擅自獨行，否則死在法庭之下。要拳碎你個奴才軍！劍雙蛇不拉牙情。係啊，走啊！十郎，你翻嚟就好咯。若果你遲歸一日，你小夫妻永無相見之日咯。小玉，十郎翻嚟啦！小姐，姑爺翻咗嚟啦。下個晚廟村內賣恨多，是誰歌獨聲聽惡夢？是十郎喚你啊！三在隔別，冷落兩元風，自令愛妻令太沉重。過嚟！十郎，若須能治病，為酒可消愁，一場結髮之情，你上前奉上一杯，開還不是？老謀在此不便，還得為相收拾，你記得來啊！去吧。小玉妻，望你飲過此杯，就算十郎向你賠話，不是啊？君如，是為女子搏命而死，君是丈夫負心若是，燒
從此望夫山滿披大平庸，千杯還在微雨中，三更熱好街熱紅。笑肉笑肉，處處是風飄飄送，南京已開龍宮。狐狸啊，生不如死，何用離安處？願天知你生樂，又是愛妻多病痛，劍合釵月，又生一日都忘一日啊！定後年曾亦有根基重，權勢頓看輕，只知愛情重，與你做個夫妻性兩紅，墳墓裏可盡失相思痛，爭學聲喊聲惡，笑容要回逐世中。我雖生何所用？你再背了單三行，白木燒菜糠，則怕你看我第六段，由內疚愛辛苦兩意的下難容，縱怕你再見天香，我願不於萬山山受屈歸謀雲罩月更還夢是誰歌，是放聲歌頌，瑤台未有奇逢。你既非負心，生亦方圓大為父只係一街之隔，你父不歸來雷窮力竭炎如落，枉費家近身有欲動，一朝刺折了怎生飛動？雖是你想一落葉埋頭上珠釵，已知我今非昔比，我想下盧家小姐佢在你成龍人故的嬌滿龍雞插玉葉妻要知夫帶上華國中，頭還聽不得龍雞妙音，佢要似扮眼虎肥龍小虎像不得命活動，似玉葉之妻不識轉不快我要下威風。你將我心人係上妻，我要向我呢個舊人敬喊忠刺我未變愛，怎封上壁前塵下陰公？我偏偏專愛妻以身待君，我盼君望君醉君夢君，而到今的再不一節開朗，問世永珍重，我未負令因意濃，枕邊我有
曹與宣公，當知衷心忍痛。後事報消息，哪有不忠？經佢分吹惡夢。命關同床耳目，更益小玉因心房。樓底間有霎滾風，此情不將愛藏。人話中天隔愛紅，如決終須有利逢。千差萬錯，錯在我吹台賦詩，就不上望經流之句啊！哎呀，佢便這樣之中意，謠言話中有心逼我醒。若見他又再相逢，我誓死不向顯貴顧從，恨差佢分判命喪。爺爺，李州不命黃沙馬屁池，重返良緣，與郭小玉團聚啊！什麼的黃沙馬？我算佢有三頭六臂啊，有點敵得住老夫威中權高啊！全領張家換，跟住下興與稍兒啊，即去良緣，把你參軍，哪會來？即日緣分，大威爺爺有命，把你參軍扼反虎堂，一拉在君如兄，太尉知道你重返聖義坊，非常憤怒，還在家預備花燭之言，要你歸府就親，恐怕你呢對有情人嚟同偕好夢啊！十郎夫，小弟嘅大脈鄉之事也不長之語，要應於今日，就是莫名的花羅國下，落花南城狀元。但求一聚倫常愛，亦然一見太空重啊！但求小別在浪漫，難受生離分親痛。把你走不甩反虎堂。邊個拉咗嚟？太尉爺，你知唔知啊？我知道啦。黃三爺爺嚟咗啦！黃三爺爺十郎俾太尉拉咗翻去同佢個女成婚啦！霍小玉啊，蠢材！十郎既未負心，你仍是狀元之妻呀，大可回復郡主永銜，大鳳冠披下配啊！待十郎重婚之日，你不妨大搖大擺闖入太尉府內，據理爭鋒，縱然是受屈而死，
也使得光明磊落。老謀有事在身，不能久留，告退了。